台湾一千零一个故事跟商业周刊合作的2011王者大奖系列专题报道。今天我们要告诉您的王者得主是台湾保险业界的销售天后，也是年收入破千万的天后，她叫做陈秀苗。只有国中毕业，没有好的学历，也没有好的人脉跟背景，她如何登上顶尖销售员的宝座呢？赶快一起来看一看今天的王者大奖陈秀苗的奋斗故事。小姐你好，请问你都坐捷运上班吗？你有办那个？台北市襄阳路公园路口常常经过的人应该会遇到他，锲而不舍的顶尖业务员。嗨，你好，我是快乐人寿陈秀苗行销总监，你好，有需要我为你服务的吗？陈秀苗名片上的头衔是寿险公司行销总监，没写的是他个人业绩全台湾第一名，绝对是台湾的保险销售女王。我可以帮你做一个整套的服务。好，真的哦，好棒哦！来，那你可以告诉我你的联络电话吗？0935。街头陌生拜访是他的例行工作。228公园前的这个路口，红绿灯时间长，几乎是他的户外办公室。最少要90秒啊，因为你开口红灯就到了，人家就走了，那你干嘛要开口？今天的陌生拜访收获不错，短短半小时就约到了一位先生，可以改天登门讨论细节。也有人不理我啊，刚好啊。对啊，我说小姐你好，他脸就转过去，他也不理我。有人问我说你干嘛？就是这样，不怕失败，越挫越勇。陈秀苗入行10年，3度获选国际寿险业最高荣誉百万圆桌会议 MDRT 资格会员，今年还荣获商业周刊超级业务员王者大赏的殊荣，年薪早就晋升百万俱乐部，去年年收入逼近800万元，就是靠着恒心毅力一步一步累积，成为保险业的传奇教材。如果有理赔我就要去拿，因为理赔比较重要。好，那我下午过去拿。说他是传奇一点也不夸张，出身南投竹山的小农村，陈秀苗家境并不富裕，国中毕业就得工作负担家计，当过采茶小姑娘，曾经在果园帮佣，为了钱什么粗活都肯做。有一次台风天冒着风雨抢收玉米，差点连命都没了。那个水已经很大了，过不去，所以才会有妈妈用那个这样拉着我过去，怕被水冲。从小的贫穷刻苦记忆让陈秀苗很没有安全感。结婚之后，先生经营水电行，收入不错，但她还是把握带孩子的空档做家庭手工包米线，一个月20000多的工钱全都拿来买保险。我就是要保障，因为我很怕我一个人没办法承担。你看，要照顾公婆，又要照顾3个孩子，不是我一个人可以有能力的。对啊，做水电本来就爬上爬下，风险会比较大。很有危机意识，陈秀苗却没想到后来蜜饯老板收摊不做了，他的保费缴不出来，全家人的保单陷入危机，只有国中毕业找工作处处碰壁。灵机一动，陈秀苗跟他的保险业务员请教，想要进入保险业工作，却因为没学历、没资源、没人脉，被狠狠泼了一大盆冷水。小姐，我可以当跟你去恁公司做保险。我也不是跟你讲过，你就不是做保险的卡小啊。不轻易放弃的陈秀苗后来花了2个星期考取保险营业员资格，家庭主妇当了17年，人脉只有家人和邻居，连开发客户都没对象，于是每天只好往人最多的捷运里做陌生拜访。第一天因为害羞没有自信，屡屡碰壁，只发出了2张名片。那种感觉是很挫折，然后可是我又没有退路，人家说进不路退不步，你都有办法了。那一天晚上回去，我一直对着镜子看，为什么人家不会接受我？是因为我太生硬，怕，第一个怕，脸上就没有笑容。那谁会接触一个没有笑容的人？那我开始就是练笑容，练笑容，一直练。而要练的不只是笑容，还有承受挫折的能力。我常常讲说，我换心情比换衣服还快。我当我一站起来走到下一个的时候，几分钟我就变过去了。在捷运上被拒绝了500次之后，陈秀苗第一个月就卖出了第一张保单，越做越熟练，业绩也往上攀升，还有人帮他介绍公司董事长当客户。我一直想董事长不知道什么三头六，没有见过这么高职级的人。其实我那时候很怕，讲话都结巴，然后眼睛头低低的不敢看他。结果一进去，他看到我这样子，他马上就甩我，叫我出去。然后我第一次有问他说为什么，他说你没有自信心。对自己都没自信了，你凭什么来跟我写保险？于是陈秀苗回家对着镜子磨练胆识和自信，第3次上门终于成交。
和一般年轻的业务员不一样，陈秀苗家庭主妇的亲和力十足，把客户当成自己的朋友，在从中寻找朋友的需求。我觉得需求，客户的需求是最重要的，不是因为你想要业绩而去卖他保险。没有退路，加上破釜沉舟的决心，不怕失败的勇气、毅力和服务的热忱，陈秀苗爬到了顶峰，成为全台湾学历最低的行销总监。现在手底下带的全是大学毕业生，甚至是硕士生。我要业绩完成多少，拜访多少个客户，要小目标去完成，大目标才会实现。态度可以决定你在寿险业的高度。而今年上半年，他已经达成了去年一整年的业绩，不止年收入破千万，九月下旬还要跟着公司到北欧旅行，每年都去。哇塞！对啊，所以我出国已经很多次了，都是公司出去。说的我好想变成你的徒弟耶！欢迎欢迎，希望你绝对可以的。Okay. 对、啊 okay, 好，谢谢。不能拨那个零星千万，到时候人家都要来借我借钱怎么办？现在陈秀苗周末是高中进修部的学生，他立志十年内要读完博士，再创另一个人生奇迹。他说，就像做业务一样，有目标有行动就一定能达成。设定目标，坚持执行是最重要的。暗当哦，暗时转转头路，你是也无半步。哦，好，谢谢啊，再见。他用的应该很方便，谢谢你哦，好，谢谢。即使现在有800个老客户，年收入破千万，陈秀苗还是每个星期都要在红绿灯下做陌生拜访，开发新客户。行销总监还是要有客户啊！行销总监不是坐在家里就有人来给你写保险呢。行销总监只是告诉这个客户说，你托付给他是值得的，你的财产、你的规划值得托付给这么一个人，这样子而已啊。勤奋踏实，积沙成塔，慢慢累积。陈秀苗虽然只有国中毕业，但是在社会大学里早已经是博士级。不怕挫折，不怕辛苦，有目标，有方法，创造奇迹，一点也不枉然。谢谢你继续回到节目现场，不知道你喜不喜欢这个礼拜我们特别为您制作的节目内容呢？每一个精彩人生都在台湾1001个故事，说不完的故事让海英慢慢说给你听。别忘了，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喽，拜拜。